第五首是《欢乐颂》，又称《快乐颂》，为德国诗人席勒于1785年创作的诗歌，后来成为贝多芬第九号交响曲第四乐章的歌词。整首曲子欢快宏大，适合改编给初级弦乐团的孩子演奏。弦乐团低团的小朋友带来精彩的演出。大家应该想知道，就是为什么要分 AB 团，对不对？大家。